卡尔变形。早上好，杰瑞。早上好，凯蒂。你们俩对今晚的大游行感到兴奋吗？太棒了！为本地医院举行游行会是一件很开心的事情。哦，看，安博在那儿，他看起来真的很忙。我们去打个招呼吧。你好，安博。我打赌规划这场游行有很多的工作要做。嗨，苏西，嗨，马特，你们看起来都很闪亮啊！你们今早去洗车了吗？哇哦，你看起来好棒！好了，大家注意，安博需要你们排好队，这样你们就可以一起排练汽车游行了。那是什么，安博？哦，杰瑞，你应该在最前面，因为你开得最快。不好了，杰瑞，怎么了？是你的发动机过热了吗？那么，如果你的车不工作，你就不能参加游行。我们该怎么做才能解决这个状况呢？好主意，安博，我们会请卡尔打电话给超级卡车寻求帮助。嗨，卡尔，我们真的需要你的帮助。你知道今天在赛道上有一个大型汽车游行吗？哦，你只是从报纸上读到了新闻。好吧，赛车杰瑞应该领头游行，但他的引擎出了点小麻烦，你能帮忙吗？太棒了，我们走吧。你有很多车型可以选择来变形，卡尔。当然了，一辆赛车就像杰瑞那样。各就各位，准备。卡尔变形，哇哦，我几乎认不出你了，卡尔，你现在看起来就像一辆赛车。我们走吧。你马上就能到达赛道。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超级卡车来帮忙啦！欢呼吧，游行可以继续啦！大家开始吧，让我们练习起来。看看这些不同的颜色，超级卡车是蓝色的，凯蒂是紫色的，苏西是粉红色的，而马特是黑白的。好的，超级卡车，别太快了。记住，这只是一个游行，不是一场比赛。没关系，超级卡车，你不知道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正在练习。只有通过练习，你才能不断地变得更好。今天晚些时候，你就可以做得很完美了。
这真是一场很棒的练习。现在的你已经准备好今天的游行了。谢谢你拯救了这一天，超级卡车，并请谢谢卡尔送你过来。下次见。嗨，家里，发生了什么？哦，你的轮胎爆胎了。你现在该怎么办呢？哦，这项工作必须今天完成。别担心，家里，我们可以让变形卡车卡尔来替你工作一天，他能帮助你完成任务。太棒了，让我去把卡尔找来。嘿，卡尔，垃圾车家里需要你的帮助，你会来吗？太棒了，我们走吧。卡尔，今天你会变化成什么车辆呢？当然了，一辆垃圾车。该变形了，卡尔变形。首先嵌入货斗，然后是尾门，现在是垃圾桶升降机构。太完美了，卡尔！现在让我们去找家里吧。看，卡尔，垃圾车家里正在等着我们。卡尔是来帮你的，家里。太好了，让我们开始工作吧。完美，该把垃圾倒入货斗了。太棒了！真厉害，干得真棒，卡尔！我们只剩一个垃圾桶了。继续干，卡尔！没错，完成了，完美。好了，工作完成了。
你拯救了家里的这一天，非常感谢你，卡尔。该回家了，再见，卡尔，回头见。再见，家里。